全身起蕁麻疹，然后到急诊来，现在给他注射一点药，这个药好猛啊，我现在说话都说不出来了。这期视频呢，我想和大家聊一聊我最近经历的一场急诊惊魂。嗨，朋友们好，前几周啊，我们先后完成了菜床、草坪还有草坪过道的铺设。那段时间呢，我们干活真的非常的卖力。在6月初的那一周啊，我连續在戶外的烈日下苦戰了4天，隨後呢又馬不停蹄的收拾院子、收拾屋子。但是呢，我沒有想到有一場風暴正在醞釀中。事情的經過呢是這樣的，就是在鋪草坪過道的那天啊，我突然就感到身上有些癢，後來檢查一下才發現我的身上長滿了那種紅色的風團，而且特別癢，很難受。但是呢，我也沒有太當回事，因為這1年來我都是受到這種皮膚過敏的這種困擾，所以呢，我也覺得忍一忍就過去了。到了晚上的時候呢，這個風團越來越多，而且癢的真是受不了，尤其是這個軀幹部分前面和後面都是特別多的風團。老牛就有些急了，他趕緊去給我買了藥，有那個氟雷他定，還有苯海拉明，還有一種止癢的那種噴劑。因為這個苯海拉明它吃了容易嗜睡，所以呢我就只吃了1顆氟雷他定，然後呢噴了一些那個噴劑，但是也沒有什麼用。那整個晚上我就睡得不踏實，然後到3點鐘就癢醒了，就再也睡不着。第二天呢情況變得更糟糕了，但是呢我還得要在裡外的搞衛生，所以呢我又忙了1天，然後到了晚上我才仔細檢查一下，發現這個風團啊一片一片的更密了，比前一天更密。之前呢我也問了一下 AI， 但是我沒有給他發照片，我就是把自己的情況描述了一下。他剛開始說可能是因為我在戶外有這個太陽曬的這種日光性的過敏。後來我跟他說我就是軀幹部分比較多，然後臉啊和手腳都沒有。他就說那有可能是痱子。他說日光性的那種過敏一般在面部還有這個太陽暴露的地方一般是比較多的，但是我正好是相反。然後我就想是痱子的話那也不用太着急嘛。然後呢我就把我的情況跟我一個朋友說了一下，他就說那你還是要去看醫生的。我一想看醫生挺麻煩的，因為在美國嘛，你看醫生你首先要跟你的家庭醫生去預約，預約了之後呢他能看就給你看，如果不能看呢還得給你轉診給一些專科的醫生，所以整個這個過程特別長，怎麼着也得1個多月。我就想哎呀到那個時候我的病自己都好了，所以我也懶得去找醫生了。然後呢老牛一看我的情況不對了，他又去幫我買了一些藥，買了那個蘆甘石洗劑，然後我用來擦身上，但是呢那個晚上還是不太管用，所以我也是到3、4點就醒了，然後就睡不着了。我早上起來一看情況更糟了，這個腹部還有後面臀部還有這個大腿，就是那個皮膚啊已經變得烏青了，就是看起來挺嚇人的。然後我的胳膊上之前是沒有風團的，然後那天也長了很多出來，我就覺得情況越來越嚴重了，我就把我胳膊上這個風團的情況拍了一個小視頻發給我那個朋友看。這個胳膊這全身都是這樣的，特別癢。昨晚4點鐘就被癢醒了，因為他爸爸是醫生，然後他一看就說你這個不是痱子，絕對不是痱子，趕緊去看醫生，趕緊去那個急診。然後我又把那個皮膚烏青的這個照片發給 AI， 讓 AI 分析了一下。 AI 說啊，你這個不是痱子，說可能是這個日光過敏加上蕁麻疹，他建議我馬上去急診。他說那個烏青啊其實就是毛細血管已經開始出血了，所以要非常注意。但是呢好巧不巧，正好那天我有朋友來看我，他是從北京過來的，主要是去看他兒子，他兒子在那個紐約，然後他們一家3口又特意開着車到加州來會友，他們先去了北加州，然後又到南加州來我們家做客。我就覺得這是好長時間都沒有見面的朋友了，真是特別珍貴的時間啊。結果呢我要去看病的話，那不是又耽誤了我們相會的時間嗎？所以我就是一直不太想去。然後我那個朋友就說你現在一定要去，因為他說啊這個急性的蕁麻疹、急性的過敏如果處置不當的話是會有生命危險的，所以他一直在催我，一直在罵我馬大哈，這個太大意了。所以我就想那我就還是去看一下吧，應該去看一下，時間也不長，我就耽誤個1個小時然後再回來再會朋友，應該問題也不大。
但是幸好呢，我兒子那天不上班，因为我兒子跟他們也是認識的，就是我兒子跟他兒子小時候是發小一起長大的，所以他們之間有很多話可以聊。我就說那讓我兒子在家裡先接到他們，我先去看一下急診，我想也就個把小時就回來了。所以呢，我跟老牛就去了。到了那裡呢，前面又有一個病人，所以呢又耽誤了20-30分鐘。他們當天是沒有醫生在那的，但是有個比較高級別的護士，他是之前在另外一個醫院的急診科工作的，所以他經驗挺豐富的。然後他是那天臨時的輪轉到這個 urgent care， 因為 urgent care 主要是處理一些比較小的問題，如果大的問題你還是需要去那個醫院的叫 emergency room， 就去那種急診科。所以呢，我那天還是比較幸運的，因為我碰到的這個護士他是屬於一個比較高級別的護士，他有處方權。所以呢，他看了我的情況之後就說，哎呀，你這個不行，你這個必須要輸液。所以當時就把我留下了，給我輸液。他說你今天幸運有我在這兒，我可以幫你輸液，如果他今天不在的話呢，那我還得去那個急診科，那又要折腾，又要耽誤很長時間。然后他就給我輸上液了，那是一個亞裔的護士，女護士，非常非常好。輸上液之後呢，他就往裡邊打那種藥，他就直接用這個針筒往那個輸液管裡直接的推進去。哎呀，我感覺到人真的是很脆弱呀。當時他把那個藥往裡推的時候，我就感覺到有一股氣流從我這個腹部一直往上衝，猛地往上衝，衝到我喉嚨這裡，然後就逼得我咳嗽不止，咳了好久。然後呢，突然人就變得不太清醒了，就感覺人好像是在半空之中那種感覺，就是頭腦有點不太清楚了。這是那個藥物的作用，它好像是給了我2種藥，可能一種是苯海拉明，還有一種是那個強地松，那是一種激素藥。然後我就覺得我好像暈暈乎乎，就特別想睡覺，但是呢我又不想睡，不敢睡，因為我想着我還有朋友在家裡呢，他們已經到了，我心裡覺得特別過意不去。然後我就跟他們短暫的 FaceTime 了一下，跟他們說了幾句話。當時因為我一個藥物的作用，我已經說話有點說不清了，就是口齒不清楚，我那個發音有點不準確了。當時老牛陪着我，我跟他說話他都聽不懂，他说你在說什麼呀？當時我真的感覺到人真的是脆弱啊，平時看着很皮實風風火火的，但是不知道哪一天就給你按下了暫停鍵，你就得把所有的一切都放下，然後呢只能是關注你自己的身體情況。雖然這2種藥物它的副作用看起來好像是挺大的，但是作用真的是很大。我打完那個針之後大概輸了2個小時液吧，然後我覺得我身上的那個風團就消了好多，尤其是胳膊上的，因為胳膊上比較輕微嘛。輸完液之後又給我開了些藥，然後呢老牛就把我送回家。我當時下床的時候我就感覺到我都站不穩了，我得扶着老牛才行。後來到了家裡我還是有點站不穩，然後呢說話也還是口齒不清，然後發音特別奇怪，結果引得大家哄堂大笑，挺好玩的。好，後來呢慢慢那個藥效退了一點，我就感覺好一點了。就是因為我這個朋友非常難得，這麼久的老朋友了又見面了，結果我呢處在那麼一種半夢半醒的狀態。當時我就是一邊是我的身體在一種快要睡着的狀態，眼睛都睜不開，另一方面我呢又很興奮，我又想打起精神來陪我的朋友，所以就是那天是戰鬥了一天。其實那天早上呢，就是在朋友來之前啊，我就在網上那個一個中餐館，就是把那個菜都點好了，但是我沒有下單，因為我還要問問他們的意見，看看他們喜歡吃什麼菜。結果我在急診室，所以我就跟我兒子打電話跟他說，讓他跟他們商量一下吃什麼菜，然後把菜點了。老牛呢把我送回家之後呢，他又去給我取藥，又去拿飯，然後我們一起吃了一頓飯。那個飯都吃得很晚，都已經2點鐘了，我們才吃中飯。本來是定好11點半吃中飯的，就因為我搞了這麼一出，耽誤了2-3個小時，3個小時。不過幸好因為這是緊急情況嘛，我這個朋友也沒有怪責我。然後呢我們一起聊得特別開心。吃了一頓飯之後呢，還覺得不過癮，我們又一起吃了晚飯，就在自己家裡做了一點簡單的做了一個便飯吃。然後呢晚上又聊到9點多鐘，再依依不捨的離開了。總之是我這次還是有點遺憾的，本來可以跟他在一起多待一會兒，但是因為我這個狀況吧，就搞得有點尷尬哈。因為當天呢我神志有點不太清楚，說實話我整個那天都是強撐着的，因為我太興奮太高興了，老有重逢的那種興奮，那種溫暖完全蓋過了病痛和藥物帶給我的難受，真的是非常開心的一天。當時看急診的時候，那個護士也說，他說我這次的過敏啊不是在皮膚表面，而是在我的身體的內部系統裡邊了，
所以呢特别嚴重，所以呢我要吃比較長一段時間的藥。但是那個激素的強敵松還有那個苯海拉明只要吃5天，這2種藥的藥物反應特別嚴重。我在吃藥那幾天啊，根本就沒有力氣。大概是停了藥5天之後，我覺得我就好多了。但是我同時還有一種藥要吃6周，就是那個叫法莫替丁那個藥要吃6周。這個藥呢也有副作用，就是會有一點點噁心的感覺，還有頭疼。所以我也是強打精神，在這段時間裡更新了幾個視頻，所以更新的非常非常慢，希望大家能夠理解我當時那個身體的狀況。就是我在比較嚴重的時候，我連舉手機我都沒力氣，我覺得我的手都有點舉不起來，而且腦袋就是那種腦霧、腦疼，還有呢就是渾身沒有力氣，精神不好，特別容易累。就是中間過了2天吧，我就以為我好轉了，所以我就去菜園裡面去澆了點水，然後摘了一些菜。結果我就當時就不行了，我就覺得眼前發黑，馬上就要倒了那種感覺。但是可能是那種低血壓、低血糖的關係，所以我躺下來待了一會就好了。可以說在過去的這3周裡，我基本上都是在家裡靜養，啥都沒幹，就跟坐月子似的啊，啥都沒幹。這幾天慢慢的好起來了，我才開始做飯。前些天剛開始我連飯都不做，啥也幹不了，感覺自己就成了一個廢人了。我就覺得我怎麼這麼脆弱，怎麼這麼不中用了呀？真的是非常非常感慨呀！只有得了一場病，你才會有這種感想。在自己健康的時候，你真的不會去想這些東西。我會好好的調養，慢慢的把元氣補回來。另外呢，我還想跟大家說一說，就是我最近這1個月呢，就是又創立了一個新的頻道，叫 Jasmine's Garden Kitchen。這是一個主打療癒、享受安靜的做飯過程的一個頻道，也歡迎大家去我那個新的頻道看看。經歷了這次生病，我也有一些心裡話想跟大家說。如果你身體有一些小的毛病，一定要及時的去看醫生。我們可以徵求一下 AI 的意見，但是呢，不能完全的相信 AI， 還是要去看醫生。我們平時幹活呀、奔波啊，再忙再累，也一定要聽身體的話。該休息了就要休息，不能強撐的。在這裡呢，也祝大家身體健康，永遠開開心心的。這次生病，一方面是讓我覺得人的這種脆弱性，還有呢就是老牛的舉動也是讓我特別的感動。本來那天是周一嘛，老牛一般是這一天是固定看醫生的日子，所以那天他本來是有2個醫生的預約，因為他最近這個腰背疼，所以呢那種正規醫生呢就可以把他的骨頭和肌肉的那個位置調整一下，讓他感覺更舒服一點。還有呢，就是他跟他的家庭醫生約了一個號，他這個號特別難等，已經等了1個多月了，好容易到了。結果呢，因為我這裡出了這個緊急問題，他就把它取消了。我當時在那個病床上，我就說你去看你的醫生沒關係，我在這打針，打完針我就回去，讓我兒子來接我就行了。老牛說不行不行，他說他看我情況比較緊急，他說今天我哪也不去，我就在這裡陪你。我就覺得老牛這點比較好，就是他覺得你需要他的時候，他就總是在你身邊。這讓我想起7、8年前，當時我們還在 Oregon 住的時候，有一次就是我帶着我兒子去看牙，當時他也是箍牙嘛，就是在走的時候，我往外邊倒車，突然我那個車就失控了，他就自己往後竄，然後我踩剎車也不管用，我當時就手忙腳亂，我也不知道我怎麼操作的，最後那個車在那個2排車之間停下來了。就在那個過道中間停下來，幸好是沒有撞到別人的車，但是呢，我的車就發動不了了，我也不知道是什麼原因，我就給那個老牛打電話，他呢正好在上班，他就跟我說啊，我現在放下工作馬上過來。我說不用的，你給我叫一個那個 AIA 就行了，大概15分鐘吧，那個大卡車就來了。那個車走了之後呢，沒一會兒，然後老牛也來了。看到他的那一刻，我忍不住哭了。我一直覺得我自己是個比較獨立的人，但是呢，心裡脆弱的時候，如果有一個人在默默的支持你，在你身邊陪着你，那種感覺真的是不一樣的，有一種被愛護、被溫暖的感覺。在這裡也非常感謝大家一直以來的理解和支持。那我們下個視頻再見。